后来前这波梅雨的锋面带来超强的风雨，台湾各地陆续传出农作物的灾情，像高雄市的山林，都有一大区的这个番麦，互大雨拍害去，米拢准备要收割稻啊，嘛倒圃倒甲真严重。台南后壁区的稻米产区嘛损害三成，农民这个目头是嘎，讲一声了济咯。农委会统计，损失上较严重的是高雄市，1500多万。规片青的稻啊，拢倒落去啊！这是高雄产稻的米农基山甲三林区，初步估计有380公顷的稻产受损。就因为这波雨是落伫南台湾，毋但是高雄也有台南，最后山区后壁区水稻啊拢受损。即嘛是结穗期间，因为大雨品质受到影响，农民担心这季收成会乌有。这直接起来，我们采无换起啊，切啊拄啊当咧落泪，当有重的时吼，落这新光雨根本就占袂掉。台南水稻啊面积14000公顷，后壁区就占3400公顷左右，也有北河、东山甲柳芽，嘛拢有稻产受损的情形。水稻倒河的部分大概是5% 左右，那面积大概150公顷左右。这波梅雨锋面带来强烈风雨，各地陆续传出农损灾情。根据农委会统计，以高雄市损失1506万，占44%，上惨重。农委会只会借出空气机来记录。我们用无人飞机的方式，就留下所有的这一些灾损的资料，我们会送给区公所，我们就直接节省后面的这些时间。希望借由空气机的记录来简化农民申请救助的程序。天气变化激烈，靠天吃饭的农民真正是无奈，搁心酸。